我糖尿病了，不是，我是说这个药能起什么作用？看见冰儿喝完牛奶以后，我会离开。很近。哎呀，冰儿，你别吓我啊！这小冰儿从床底下蹦出来，非活活把我吓死不可。怎么会呢？一个机会，既有安静的环境研究功课，又可以挣到钱，于是他欣然接受。